在材料的晶体结构中间，我们首先介绍一下材料的结构及结合键。材料的结构呢，是材料科学的核心问题之一。要谈这个材料的结构，首先我们看一下材料结构的层次都有什么，主要是从尺度这个角度来看。如果我们从这个宏观这个角度来看，那么它有这个宏观结构 microstructure， 就是这毫米级，从材料不是一个器件，是从材料这个角度我们来观察它里面的这些相关因素的时候。再往下呢，是细观结构 macroscopic structure， 它一般是微米级到最多是到毫米级。那么再往下的尺度呢，是微观结构 microstructure， 这一般是数百纳米到数微米或者数十微米这个程度。那么再往下我们非常熟悉了啊，纳米结构 nanostructure， 那它是在纳米量级这个程度了。再往下呢，是原子的进程排列就是说几个原子尺度范围里面的这样一个组成情况。那么再往下就是这个原子结构 atomic structure， 这是属于在这个 I 级这个程度原子结构。所以我们从这上面可以看出呢，原子结构是我们物质组成的最基本的一种形式。我们任何物质都是由原子所组成的，它的结合方式和排列方式就决定了物质的性能是什么。那么我们从原子结构我们考察一下，原子大家应该也比较熟悉了，是由这个原子核和核外电子所构成的。当然在讲原子之间结合方式的时候，这个时候核外电子在里面就占据很重要的地位。这个核外电子的排列和运动方式，它决定了单个原子的行为，并且它也决定了原子之间是怎么结合的，也就是原子之间的结合键是什么。那么在描述它的时候，因为原子外面是一些电子在这围绕它的转，所以呢有时候描述的时候不够直观，所以为了直观的来描述原子的模型，一般采用我们称之为是钢球模型来描述它 hard sphere model。 那是什么呢？也就是把原子简化成为一个个的钢球。所以钢球模型是原子结构的简化模型，并且把这个原子想象成是具有一定直径的固态球，不同原子之间相互接触，就构成这样的钢球模型。这个原子离子和分子键它们之间相互结合这个力呢，我们就称之为是结合键 bond。 而它们之间原子离子分子之间的具体结合形态，这种组合状态，我们就是称之为是结构 structure。 首先我们看一下原子之间它们是怎么作用的，就是它们之间的结合键是什么样的。原子间的结合力呢，就称之为是结合键。当两个原子在一起的时候，这时候呢它有一个吸引力还有一个排斥力。吸引力的大小呢是和原子之间的距离相关的，当然越近这个吸引力也就越大 attractive force， 越远这个吸引力也就越小。那么对于这个排斥力 repulsive force 也是相同的，两个原子越近这个排斥力越大，越远这个排斥力呢也就越小。那么最后所实现的原子间的这个结合力呢，是吸引力和排斥力的一个合力，一个合力，也就是说在这里吸引力和排斥力的一个合力。那么最终呢这个合力呢，就是我们在上面看到的这条实线。我们从这可以看出来，它的合力当两个原子离得很近的时候，排斥力占据主导因素，而它离得远的时候呢，这个吸引力占据主导因素，而在其中的某一个位置恰巧它的合力是为零。那么由于吸引力和排斥力的存在，所以在这中间呢也存在着一个吸引能和排斥能，这呢就是由吸引力所产生的吸引能。在这里这个呢是由于排斥力所产生的排斥能，在这呢是由于吸引力所形成的这个吸引能。当然最后它的净能呢是这两个能量的叠加，最后净能量呢是也是由这个实线所构成的。
我们在这里也可以看出来，在这里如果太近的话，它这能量也是很高的，啊，所需要给它施加的能量很高。而达到某一个位置的时候呢，这时候它的静能，也就是它的位能，达到一个最低的状态。而这个最低的状态，恰巧是它的合力为零的时候。所以合力为零的时候，也就是说它的位能最低，系统达到一个最稳定的状态。而这一个时候，它的位能我们就称之为是结合能 ，bonding energy。通常合力为零的这个距离，也就是说它的位能处于最稳定的状态，原子之间的距离呢，大约是在0.3个纳米左右。